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我是准备过河去，有点事啊。走这个河边，偶遇咱们这里的一种奇怪的植物，可能农村的朋友啊，大多是见过的；城市里面待的朋友，听说也没有听说过。看，就是我手上这种东西，稍加留意一下，看看它的外形是不是很有点像那个香肠的东西，是吧？它不但是像那个香肠啊，它也像这个蜡烛，所以呢，咱们这里就给它起了一个名字，叫毛蜡苔啊。我们这地方土话啊，其实它是有书名的，它的书名呢就是叫香蒲，书名叫香蒲，我们这土话就叫毛蜡苔。这个东西最大的那个生长特点啊，它就喜欢在这个温润的气候。所以啊，像我们这个水边呢、河边，一般的才能找得见。我记得我们小时候啊，这种东西还是非常多的，但是现在逐年很少了。现在为什么老家好多野生的东西都越来越少了？就是咱们这个生活习性呢和这个大气的气候就有很大的关系。像这个东西，你别看它这个个头小，有的地方就是土地稍微肥沃的地方啊，它就长得会有5寸长、4、5寸这么长的。它的呢根茎也是非常的发达，也很粗壮。生长的比较快，植株啊，就是它那个整个的生长的这个植株啊，最高的可以有2米左右。你看看它这个叶子，是吧？长得是不是还像有一种植物，就像是我们老家的这种叫石菖蒲的这种东西。其实啊，它不是菖蒲，它就是毛蜡苔的植株。通过资料介绍啊，咱们才知道，其实它这个叶片啊是可以用来编织或者是造纸啊。但是这样的东西野生的可能是不可能了，因为野生的太少啊。只有人们通过大量的种植，才能实现编织啊、造纸啊这样的一个利润。我们可不要小看这一个小小的毛蜡苔呀，因为它这个花粉呢，在资料说也称为蒲香，是可以余药的这种东西，它具有止血、化瘀、通淋的作用。咱们把它掰开看看里面什么形状。现在还没到收割的时候啊，不好掰。但是如果是它真正的到了这个一定的时候就可以收割了，那直接是轻轻的这样枝头一捻，它就开掉了。不过这一会儿也能掰开啊，咱们给朋友看一下这个里面的东西，看看它里面是绒毛啊，长得毛茸茸的。我记得我们小的时候啊，有时候在山上不注意把手哪里砍伤了，如果遇见这种东西，那最好办了。直接就取上这样的东西，直接揉在这个伤口上它会立马止血，不痛不痒的，慢慢就好掉了。其实这个毛蜡苔呀，在我们这里还有一个妙用，城里的孩子是体会不到的，因为我们乡下嘛，环境只有这个样子，一晚上蚊虫特别多，所以咱们就会到时候把它弄回家去晒干，然后就这样用打火机给它点着，就相当于是蚊香一样的。夏天小孩子们带着出去玩耍的时候，有时候就会这样拿上这样的一根，又驱赶了夜蚊子，然后还做了玩具，这是我们小孩最爱玩的一种东西。其实有一点不知道朋友们意识到了没有，我就在想像这样的一个东西，外表看起来也挺不错的，如果把它作为盆景培养起来、养殖起来，也是不是会别有一番风景呢？我感觉这个主意还是不错的。看，如果是这样的，家里面养上一个到时候做观赏的盆景，是不是很漂亮的？好，咱们话不多说，赶紧行动起来吧！屏幕前的朋友们，你是不是现在也已经心动了，准备想养上这样的一盆呀？这只是我个人的这样想法，也不知道屏幕前的朋友们呢，你们对这个香蒲，也就是我们这里的毛蜡苔，还有一些什么其他的这个妙用没有？希望朋友们在评论处留言，咱们互相交流一下。好，这一期的视频咱们就到此结束了，谢谢朋友们的观看，可要记住，好的事物咱们一定要分享出来哟。好，谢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，拜拜拜拜。